国家安全局处务规程，修正日期民国102年4月15日。 MP3 录制者露天拍卖 Aaron 7986第一条，国家安全局以下简称本局，为处理内部单位之分工执掌等事项，特定定本规程。第二条，局长纵理局务，并指挥监督所属人员，副局长相助局长处理局务。第三条，主任秘书权责如下：一、承局长之命，督导情报或特勤相关专案工作与全局采购及跨处事一般事务性业务；二、文稿之综合及代判；三、各单位之协调及权责问题之合议；四、其他交办事项。第四条，本局处理业务，除法令另有规定外，依本规程办理之。第五条，本局设各处、市、中心，以下简称各单位，分别掌理本局组织法规定之有关事务。第六条，各单位是业务需要分组、队、所、科、小组办事，并得因业务繁简，在法定执掌范围内，按作业程序签奉核定后，调整各组执掌，必要时的在法定组数范围内增设新组或减并原组。第七条，第一处长理下列事项：一、国际情报组织部署有关事项；二、国际情报搜集有关事项；三、国际情报合作之策划与执行事项；四、本局国际礼宾联络接待工作有关事项；五、国家安全情报协调汇报有关国际情报工作事项；六、专案部件及专案情搜工作；七、其他有关国际情报工作事项。第八条，第二处长理下列事项：一、指导协调支援有关机关执行大陆地区情报工作事项；二、策建大陆情报工作据点执行人员部件及情搜任务有关事项；三、国家安全情报协调汇报有关大陆情报工作事项；四、其他有关大陆地区情报工作事项。第九条，第三处长理下列事项：一、台湾地区安全情报反情报之部署搜研及协调处理事项；二、影响台湾地区安全有关跨境情报之协调处理事项；三、台湾地区安全情势研析事项；四、台湾地区安全情报协调汇报有关事项；五、其他有关台湾地区安全情报工作事项。第十条，第四处长理下列事项：一、国家战略情报搜集指导有关事项；二、国家战略情报处理与研析有关事项；三、国家战略情报之分发与运用事项；四、国家战略情报要报与专题研究事项；五、国家安全情报协调汇报有关事项；六、整合国家人员情报、电讯情报、空间情报、公开情报等资源执行战略情报研析工作；七、其他有关国家战略情报整合研析及分发运用等事项。第十一条，第五处长理下列事项：一、科技安全情报搜研有关事项；二、情报科技研发有关事项；三、情报通讯系统建制与安全防护有关事项；四、情报通讯监察有关事项；五、情报通讯交通与电子勤务支援有关事项；六、科技情报工作掩护机构设置管理有关事项；七、情报工作人员身份掩护科技情报协助人员布置有关事项；八、有关影响国家安全情报资通安全管理策略及其防护要项；九、科技情报协调汇报有关事项；十、其他有关科技安全情报、情报科技、情报通讯、情报交通及身份掩护等事项。第十二条，第六处长理下列事项：一、政府机关密码管制机制及法规定定有关事项；二、政府机关密码管制业务之统合指导协调支援与管制事项；三、密码保密工作施政方针与计划测定推展等事项；四、密码科技暨保密装备延展系统工程及送件管制有关事项；五、保密装备产制部署密钥管理网路维运保修服务等有关事项；六、
中央密码管制协调汇报有关事项。七、其他有关密码及其装备研制、管制等事项。第十三条，公开情报中心长理下列事项：一、统合、指导、协调、支援有关机关执行公开情报工作事项；二、本局公开情报搜研有关事项；三、公开情报搜研系统建制与管理有关事项；四、公开情报合作之策划与执行事项；五、本局掩护机构之管理及工作开展有关事项；六、国家安全作业中心之运作事项；七、其他有关公开情报搜研合作及掩护机构管理等事项。第十四条，督察处长理下列事项：一、指导、协调、支援情报机关执行督察及内部反情报有关事项；二、内部反情报及其有关事项；三、情报工作纪律督导与查查有关事项；四、人员安全查核与安全考核有关事项；五、人员心理测验及科学仪器检测有关事项；六、其他有关督察工作事项。第十五条，资讯室长理下列事项：一、资讯安全情报搜研有关事项；二、本局资讯安全政策制定、管制及防护有关事项；三、本局资讯安全事件研析及协调处理有关事项；四、本局情报工作资讯化有关事项；五、情报资讯作业协调事项；六、本局资通安全委员会秘书业务；七、其他有关资讯安全及其情报搜研与情报工作资讯化等事项。第十六条，秘书室长理下列事项：一、本局年度施政方针及施政计划策办事项；二、本局重要工作列管案件之分办查催事项；三、本局使政业务有关事项；四、本局文书作业管理事项；五、本局印信点手事项；六、本局档案管理事项；七、本局编译业务事项；八、本局法制业务事项；九、本局公共关系事项；一、国会联络业务事项；二、本局与媒体联系及新闻处理事项；三、本局对外公关事务之协调联系事项；十、其他有关秘书事项。第十七条，总务室长理下列事项：一、本局总务事务管理事项；二、本局采购及营缮工程事项；三、本局财产管理事项；四、本局经费出纳、结汇、汇拨及员工薪饷发放等事项；五、本局警卫安全规划。